Why not speak Chinese? Why not? Just type Beauty You Chinese. 你好。Repeat after me. 10。我是兄弟吗？是。那哪的那一家那有房吃火那这个要叫车来，赶快来再救火来。怎么想的呢？啊？怎么想的？他能要那啥了，着火了，快这叫车快来！我问你怎么想的呢？啊？怎么想的？不是啊。这五常现在就那东了，再往下东外这个等你叫站呢吧。我问你五常什么地方？啊？五常什么地方？具体点。五常是那赛道东门外能一叫呢。等一会儿你啊？你往长往怎么走？我这到赛道就东去。你旁边还有人没？啊？你旁边还有人没？你那也有人，你这还防着火看着了。不是，你让别人接电话。啊？你让别人接电话。让别人接电话？嗯。你说那什么，我那个家我在外面呢，我家着火了，我在外面，我不知道。那马上去。不是，我说具体点，你再具体说在哪边？是哪头？在赛道东边，这东边加油站去。三角道往东呗。啊，对，在赛道往东去，就加油站那吧。啊，就在那呗。啊，对。完，你们找个人去那接车去啊。啊，对，让他接车去。对呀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我是119啊。对，哪里？我李志南吧。啊？兴旺村呐。不是哪个乡的？兴旺村4队呀。兴旺。哪个乡的我就不知道了。兴盛啊。就是兴旺。超河镇的。不是兴盛。超河镇。三河镇的。对。三河的。是三河，你听懂了吗？听懂了，三河镇。三河镇兴旺4队的。兴旺4队。对，希望你马上来救援呐。什么支援呐？那对呀。怎么着了？着火了吗？我是什么着了？我真着火了。你这是奔哪个路线？你说啊？不是，我说你什么玩意着了？踩草垛。草垛呀？那着了也不行啊。是，我知道你着几多？你着几多？着100多还不着你了？你着多少度啊？你能不能救援呢？你赶紧来呀得呀！我们给调车，你能过去？我不要你轿车，要你消防车。我知你三河没去吗？什么？三河。三河镇公社兴旺4队。我知道兴旺4队。你给我知道能不能来呀？你给我知道，我也知道。我不会叫车吗？你马上叫车。你吵什么玩意儿呢？你吵了谁不着忙啊？火烧没了，到时候脑瓜整没他妈的你了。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那咋好好说的呀？能不文明点？你文明的咋文明？快叫爹吧，来吧爹呀！行不行爹呀？你怎么说话？我没说不给你去车。你别说别的了，赶紧抓紧时间吧。知道了。你们其他班的哪过来？这边过来。知道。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. This is its syllable 10. Repeat after me 10.